个小马什么马马什么，我也不知道，看那面熟。看面熟。上次看到了。不是不是，小马没有我这么帅，我知道，我看过他。我醉提酒又寒山，霜花满天。大家不要看这两样东西哈，那个很小，但是真的很贵重。翩翩雀落人间，抬手间，无酒落石山前。阿姨，谢谢哈。哎呀，阿姨果然是看过海哥梁地球的视频啊。不客气，回报您的啊。这个网络上的海哥梁地球，嗯，他的视频已经是家喻户晓。我喜欢看他开玩笑，他说住那个窑洞，老是看他住窑洞，去陕西啊。那最近有没有看他的视频啊？最近他不是老跟个李二哥找女朋友吗？不是找好了吗？啊，找好了，还可以哈。他能力很大的。嗯，对对对，我真佩服他，他能力很大。我们都在向他学习。嗯，这几个橘子去的。橘子就不要了吧。要哎，有。不要了，开玩笑的。有那些吃的就可以了。叫那个小马什么马什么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看那面熟。看面熟。上次看到了。不是不是，小马没有我这么帅，我知道，我看过他。我第一次跟着我这位兄弟来到你们美丽的永丰，结果没想到第一次出师。结果就旗开得胜，对，受到你这个这么热情的，怎么说呢？总归一句话，感谢你接受了我们的陌生人，是的，谢谢谢谢谢谢。阿姨真的非常的好，也非常的热心，谢谢哈、啊。这是我们真的是我们第一次来做这种挑战的。啊，既然在这种天干的这种季节，菜本来就少的情况下，阿姨竟然这么大方热情的给到我们菜，所以这个就值得给阿姨点个赞，真的。不是的，阿姨你也非常辛苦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了。不辛苦，反正种田的人总是这样哈。阿姨，我也希望啊，就是您的那个鱼汤。那个什么叫什么小马的，叫什么喽喽的，他一定会过来把你这鱼汤包掉。我希望我的视频他能看得到啊，希望他一定能过来包掉。包掉哈？对。不知道，我说的玩，哪里知道他会不来？我等一下去偷看一下鱼汤多大，就在后面，有好大一条。等一下我们去偷看一下鱼汤。割草的，我是割草的。割草的是吧？割草喂鱼的。那随着镜头，我们等一下来个彩蛋。瞄一下啊，我们就瞄一下啊，看一下那个叫小马喽喽的，他们会不会来到这里把阿姨这个鱼汤包掉？阿姨，现在他最主要的是说想把里面的鱼啊包下来给别人包，包下来之后这个鱼他就没不用去再去请人去卖掉这些鱼啊，就是这一点他是比较麻烦。大一条哎。对，因为家中刚才阿姨也说了，家中只有他一个人，一个女人在。啊，所以生活这一块的话，一些体力活也是不好做，是吧？走，我们去看鱼塘，看鱼塘。去瞄一下。阿姨，应该那个叫什么小马喽喽的，他一定能看到这个视频。虽然我粉丝没有他们两个人多，但是他一定能看到。哦。哎呀，还在这个丛林中啊。远不远啊？不远。哦，就这个是吧？哦，就这个。哦，这个是您家公公的是吧？哦。这个草鱼很大的。哦，草鱼很大。好。阿姨是上面这个塘吗？这个塘的话，看上去里面水啊已经不高了，最多就是剩七八十公分。那三千块钱多退少补嘛，我又不要他多的，你说是不是？你不要他们多的？不要，
要是不够我就补一点钱他了，他给我3000，要是称一下鱼就知道了。嗯，只是十几块钱一斤，你说是不是？你看阿姨的这种大度善良，我相信他们一定会看到这视频，到时候看到的话我跟你联系啊。嗯，我过来找您，啊，让他过来找您。来来来，我家吃土鸡，他家我自己有吃的。哎，好，行，哎，行，可以啊。哎，现在就开始拿菜哈，拿完菜我们走了，回家做好吃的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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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，这里留着您自己吃。土鸡蛋给你。也不用。我家好多。有这些够了，有这些够了，啊。要拿几个土鸡蛋。这个阿姨，我就想问一下我的那个耙嘞。啊？那个耙子吃饭的家伙，这必须咱们不能丢。这个必须要要的。明天还靠它吃饭呢。这明天咱们还得靠它吃饭呢。拿几个土鸡蛋给你们炒菜吃。哇，阿姨。这里面六六大顺。阿姨真的是好，我们也祝我们阿姨心想事成啊，身体健康啊，然后这个最主要的，阿姨一直说财源广进，谢谢您，好，那我们走了哈。